行动党和巫统这对昔日宿敌再展现团结精神。经常和巫统议员吵翻天的火箭日落洞区国会议员雷尔和巫统日落洞区部联合主办开斋晚宴，行动党全国主席林冠英也受邀出席，这也是他第二次和巫统领袖一起开斋。林冠英在脸书分享昨晚和众人开斋的照片，除了活动主人家雷尔以及巫统日落洞区部主席纳都阿都拉萨，行动党双溪槟榔区州议员林秀琴也到场一同开斋。林冠英在贴文中指出，他在活动上代表主办方派发援助金和食物篮给出席者，希望能够减轻人民的负担，好好欢庆佳节。林冠英和妻子周玉清上个星期受邀出席巫统佛罗山贝区部主席纳杜沙西丹举办的开斋晚宴，当时候大部分网民都称赞火箭和巫统，相信这是这对政治死对头一个好的开始，也希望两党继续保持团结和谐。